蓝白合，这是必须柯文哲侯友宜再同选票同组合。从黄伟汉说，蓝白选民早干起来了，看柯文哲给你侯友宜选也不会赢。蓝白合讨论的底线是柯文哲侯友宜再同选票同组合，近来已经将近成为共识，我在10月7日就这样指出，但其实更早就有人这么说，只是当时柯文哲呛比民调输的退选，他输了也不搭档，这种淘汰赛就是把另一阵营的票当禁蓝。我原本支持柯文哲，但看到他如此狂妄的态度之后，对柯文哲产生极度强烈的反感。你柯文哲以为我们这些勉强支持你的人是因为你柯文哲比较优秀吗？还不是因为你民调高于侯友宜，我才策略性弃保的。但是柯文哲这种得了便宜还卖乖的态度，典型的吃人够够，他显然觉得自己的票多得不得了，根本不需要我这一票，我也不会浪费时间投给柯文哲了。为什么呢？要么就不合作，要合作居然是这种赢者全拿输了摆烂的玩法。柯文哲不但是 bad loser 也是 bad winner， 看不出来柯文哲比他要取而代之的民进党好在哪里。其次，我从来不觉得柯文哲的政见或过去政绩有多好，他讲的那套金句没有说服过我。我跟柯粉把他当神看，有本质上的差异。基本上我从柯文哲搞台北市的大巨蛋及五大弊案的历史经验，我就不相信柯的行政能力有多强。而我之前支持柯文哲的原因很简单，弃保即换一组比较没经验的上台，让有经验的花钱高手民进党下台。第三，我对柯文哲产生恶感的重大原因就是柯文哲喊输的退选，这种心态表现出柯文哲以为蓝营支持者是一群只听命高层指示又无意识的投票机器，然后会听从国民党或在走投无路下投他一票，这真是太傲慢了。柯文哲别用医师经验看政治，一般人会病急乱投医，但政治不是看医生，大家还可以不投票。第四，我对侯友宜没有特别好感也不讨厌，但我对柯文哲本来就不喜欢，至于民进党赖清德其实也是无感居多，何况我说过多次，民进党恢复一年兵役让我有感，我希望台湾在民进党执政下恢复两年乃至三年以上兵役，最好能像以色列一样男女皆兵，这样才公平。所以由于我不觉得我被民进党影响到什么生活，台湾未来少子化与产业得荷兰病已无可救药，我完全没有不能接受民进党继续执政的理由。因此柯文哲吃定泛蓝非投他不可的态度更让我对他极度反感。第五，程前所述，我非柯粉，我对柯文哲政见与政绩非正面态度，我没有强烈下架民进党的动机，但更重要的是柯文哲过去的政治信用不佳，蓝白合作到头白忙一场，那我还不如一开始就不投票。我一向认为在野党应该监督政府，如果在野党变成执政党的侧翼又假装监督政府，这种花瓶政党只是伪装成多党政治，其实是养执政党的鼻息。李小峰多次讲一个故事，黄信介在戒严时期讥讽民社党，青年党是厕所里的花瓶，青年党有人不爽说要告，青年党主席李黄先说，我们告什么告啊，人家厕所都不告了，我们花瓶告什么啊，不监督执政党的政党就是厕所里的花瓶，从戒严时期到现在都是如此。柯文哲说他不下架民进党，柯文哲说他与任何政党都可以合作，既然如此我对投票给花瓶党没有兴趣，无论是区域立委或不分区都一样。综上是我对柯文哲看法转变的心路历程。所以我看到黄伟汉说他对蓝白合不乐观，因为蓝白选民对互相的主将是看不顺眼的，蓝白的头包括朱柯柯侯彼此希望合作，但下面选民早就干起来了。关于这点我观察柯文哲很久了，他一向排斥蓝白合，向来极力贬低侯友宜，如果从政党竞争的角度来说无可厚非，但如果要以蓝白合的名义搞吞输的退选只能推荐副手，这是搞屁啊。
请问黄伟汉，难道不是柯文哲？先讲一大堆蓝白合去死吧，呛侯友宜，不然我让给你选，你也不会上吗？什么叫做蓝白选民早干起来了？不是柯文哲先咬人的。我认为委屈不能求全，含血含泪含恨投票之后，以后含血含泪含恨会变成吐血流泪空遗恨，何苦投个票还要这样像狗一样呢？黄伟汉这段话不但不公道，也违背事实。是柯文哲从去年就不断表示与国民党 DNA 不同，是柯文哲四年前就说没有到绿白分手的地步，是柯文哲今年说我跟赖清德很好，你看我有骂过赖清德吗？没有啊，他也没有骂过我。是今年媒体问柯文哲有没有机会跟赖清德搭配，柯说这实在是太有创意了。无论柯文哲讲这些话是逢场作戏或确实是真心话，如果柯文哲违背这些他自己说过的话，那蓝白合岂不是权谋下的苟合？总而言之，大家都可以看出柯文哲根本不想蓝白合。柯文哲若接受蓝白合，也不是因为瞧得起侯友宜，而是因为这些票可以让他跃龙门。既然如此，本来就不喜欢柯文哲的人又何必勉强自己含血含泪含恨投票给他呢？要是蓝白合垫高了民众党，柯文哲落选后跟民进党又合为一体，而让民进党继续在架子上，那韩杯忍痛吞下的血泪恨不是又要吐出来了，何苦呢？照着金普聪说的去做吧。侯友宜这个汉子若挺着胸膛倒下去，国民党就算输了也不会成为有魂无体的苟合党。 BlackJack 2023年11月1日。